大家好，我是波波口香糖。今天我们来到Roblox海贼王第3期，不对，这个是第4期了。我来到石岛，今天我要给大家看看石岛的隐藏房间，那是买霸气的地方，就是这里，这里有一个隐藏房。进去之后，跟这个威力你可以选3个技能，分别是16重跳、武装式霸气和闪光步骤。闪光步骤我还没买啊，太贵了。16重跳就是开拍的时候你只能这样做，但是16重跳可以。再来是武装式霸气，这就是负责在武器上面的霸气上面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东西啊，解红法任务的时候也要在这里，所以要记好这里的地方。还有打 BOSS 亲自的时候，亲自会在里面。当然我们也可以用法物直接就亲自打死。要不直接卡会，我不想太多。我想多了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贴在墙角里面。你先把视野调到最远，你就可以看到墙角里的东西。好吧，想多了。我有时候真的想多了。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大家喜欢，拜拜。